有些现象都是肉眼无法解释的。这就是科学。科学实验室为你解码美味的方程式。我们常说一种米养百种人，光是一种米就很多种烹饪的模式哦。没有错哦，光是将米呢煮成熟饭，已经包含了非常多的学问。是，那今天科学实验室为你揭开米的神秘面纱。我们今天晚上要挑战这个煮饭科学的是谁呢？是，欢迎我们的嘉宾们。All right， 首先第一位是来自淡马锡理工学院应用科学系食品营养及烹饪科学系讲师吴曼超老师，欢迎。好，同时也要欢迎哦，煮饭肯定比吃饭还要多的名厨冯尔逊师傅。欢迎谢胖。接下来呢是最近有常常秀厨艺的亚慧。当然少不了这个才华横溢的 Jasper。然后这个歌坛的歌王 Desmond 郑龙OK， 想问一下你以前科学成绩怎么样？对我来说很好，但是对老师来说一点都不好。所以成绩是刚刚过，那至少有及格啦。对 Jasper 怎么样？哎呦，科学实验室找我来就对了嘛，是不是顾名思义，你科学要很好，对不对？对。那想当年，多久？我小6会考的时候，全校只有我一个人科学是拿 A* 的。哇！拍手！真的假的？我不相信。A* 不容易嘞 A* 不容易我都没有拿 A* 嘞。对呀雅慧嘞？我的科学是最不好的科目怎么办？所以我不知道我今天来这边怎么办。不过我跟你说我以我们的过往经验对不是说你饱读诗书就一定是都会答对的。这个我没有在影射谁，你在说我们在影射谁啊？OK， 不过在我们进行比赛之前，还是想问在座的各位了啊，有没有吃过很特别的米饭？可以跟我们分享。其实我很少吃米饭，我最多是吃糙米饭，要不然就是吃粥，比较容易消化，所以你不用担心它会发胖。我很喜欢吃一种米，珍珠米。它的那个口感跟其他的米有点不一样，真的非常扎实。你吃进去，你会不自觉的哦西这样，会讲日语，好妙哦。对，没错。等一下，郑总，为什么他讲偶一西你脸红啊？没有，偶一西，我有很多画面。郑总的米方面，你有没有吃过蛮特别的？其实珍珠米我也蛮喜欢的，但是我比较喜欢吃那种纳西罗马那种长长的米啊，真的是粒粒分明的那种。对，那个有个名称叫什么？Basmati rice。OK。巴斯马蒂啊。好，那当然我要强调，我们今天总共会发问4道题目，是得分最高者就获得我们的神秘大奖。这奖品非常厉害，我 A* 嘞，我不拿谁拿，对不对？我要 PK 你这个 A* student。今天我的目标就是要赢你而已啦。对，我们一起赢你。哇，2对1啊，紧张了。OK， 来，当然呢，我们第一道料理呢是跟米饭有关嘛，所以我们还是要请 Chef 胖。今天第一道要示范的是带子虾仁炒饭，有口福了，有口福啊！好，那我们进行今天的第一道题目了。以下什么方式可以降低米饭的升糖指数？A， 你可以搭配肉一起吃；B， 你搭配蔬菜一起吃；C， 把饭煮烂一点吃。哇，第一题就这么难？你看那个 A* student。有吗？都有答案了吗？谢爸，你在干嘛？A* 是有原因的，他这是坐在老师旁边。来，请揭晓你们的答案。来，请看。全部都选 C。你们真的很聪明嘞！我们的教授还想要给我们提示，我们都不需要。没有这么提示，你们真的不需要，因为这太简单了，对不对？所以老师直接来宣布答案。来，恭喜大家。都答错了，我就知道，我也是猜到，假的。正确答案是除了 C 以外的 A 和 B。真的？为什么？首先，升糖指数就是当我们吃下一些含有碳水化合物的食物，这个碳水化合物它有多快会被分解成葡萄糖。
导致我们血糖的升高。所以一般来说，这个食物越是软烂的话，比如说粥，那它消化的就越快。那分解成葡萄糖的速度就越快，那我们的血糖就升得越快，所以粥其实是升糖指数比较高的。怪不得我整天吃粥，越吃越胖。我的天！那为什么搭配肉跟蔬菜吃反而可以降低呢？因为肉的话主要是蛋白质嘛，然后蔬菜的话含有很多的纤维，那这2样东西其实会减缓碳水化合物在我们体内的消化速度。对，所以减缓了速度，那血糖的升高的速度就变低了。OK， 所以如果我吃粥再配其他的食物，会比较好，这样会是一样的效果，对吗？对对对。好，那在这边我只是想要说一下Jasper， 你的 A star 刚才是。我都跟你讲是小6会考的时候了吗？还有距离，对不对？还有一段距离。等一下，你可以证明你的实力的，好不好？第一题开胃菜暖身题，我们真正的实力，我相信是从第2题开始。对自己有信心，证明大家是有脑的，好不好？来，好，请问一下，米饭从松软变硬的过程叫做淀粉老化。然后，请问呢，以下哪个方式是能够加速米饭老化的过程？A. 将米饭留在室温，或者是 B. 将米饭放入冷藏格，还是 C. 将苏打粉撒入米饭中？什么来的？我都没有听过。不用想太多，这一题真的不用想太多，很直接的。来，请看你们的答案。OK， 我们看到正方选 A 跟 C， 雅慧跟 Jasper 一样。Jasper， 为什么你要把这个米饭放入冷藏格呢？因为我妈妈每次把米饭放进冷藏格的时候，她的米饭就会变硬啊，就这样子而已，就这样简单。对，因为你刚才说叫我们不要想这么多嘛，所以你放进冰箱，那个饭一定是会变硬的嘛，对不对 ？This is logic， 不可能错了。王振龙赢，我马上离开这个现场。我就是要反逻辑的去想，因为什么东西放在冰箱都会变硬嘛。所以我就来反逻辑想一下，突破盲点。我们会出这么笨的题目吗？因为放冰箱一定会变硬。对不对？哇！所以我就选了最 common sense 的其他2个。没错。好。我们请老师来揭晓，答案是正确答案是好，我们请老师来揭晓，答案是正确答案是。哇塞！所以老师解答一下，大家的生活常识是对的，就是说你们把这个米饭放入冷藏格的话，它的确就会变硬。那这个也就是为什么我们适合用隔夜饭来做炒饭的原因。好，那当然我们是有一个动画解答了，我们来看一看，来，请看。米饭中的淀粉颗粒含有直链淀粉和支链淀粉2种分子，在未加热时，它们的排列整齐有序。而当米饭在烹煮时，淀粉颗粒吸收了水分，膨胀变大，淀粉分子排列就会变得混乱无规则，这叫做淀粉的糊化反应。当米饭在冰箱放过夜时，混乱无规则的淀粉分子会重新进行有序排列，从而形成结晶体，使得米饭从松软变得硬实，这就是淀粉的老化反应。因此，隔夜饭的目的就是希望让米饭更容易形成粒粒分明的口感。哇，所以你看，冰箱是因为比较干燥啊，加上那个水分被蒸发，所以会变硬嘛。但是放在外面呢，还有其他选项是会影响吗？其实这个温度也是有关系的，在冰箱大概4摄氏度的温度，它这个淀粉的老化发生的最快。比起放在室温的话，它的速度就没有那么快。那还有，比方说啊，你想要长期去保存高淀粉的东西，比如说你买的面包，那应该怎么做才能防止淀粉的老化呢？其实应该放在冰箱的这个冷冻格里面，因为在冷冻的这个环境里面，它这个淀粉分子没办法动了，所以其实放在冷冻里面，它反而可以防止淀粉老化。那撒苏打粉会不会加速？苏打粉这个其实是用来混淆大家的认知的。是太好了，我被混到了，就感觉好像很难这样，对不对？对，混淆你们的。OK， 我们 chef 煮好了，边吃边聊，好不好？来。
哇哇，真的很香哎，看了就很开胃。我喜欢它的那个米的弹性，很香，每一粒都是蛋香味的，对，非常均匀，而且你光闻的时候，海鲜的味道就很浓郁了。Jasper 如何？泰国香米嘛，师傅，泰国香米，一吃下去，อร่อยจริงๆอร่อยจริงๆ哇，厉害了你！哇，人体翻译机耶。所以其实吃隔夜饭健不健康啊？隔夜饭的话，就是大家比较担心的一个问题是食品的安全问题，所以怎么样保存这个隔夜饭比较重要。首先呢，就是隔夜饭，你应该是把它收进冰箱里面，也不能放太久了。隔夜的话，就说你其实今天放进去，明天拿出来做炒饭。比如说你今天吃不完的饭，最多2小时之内就要放到冰箱里面去，不要在室温下放太久，因为在这个食品上有一个所说的温度危险区，它是从5度到60摄氏度，这是一个细菌繁殖最快的区间。然后在食用的时候最好要彻底加热了，就是万一里面有细菌的话，我们通过加热也可以减少它们的存在。好，那进入下一道题之前，要问一下 Chef Pang，第2道菜要准备什么呢？白米粥。好，那我们请 Chef Pang 来准备了，好不好？好的。那与此同时，我们也可以准备下一道题目了哈。那我们第3道问题呢，想问大家哈，煮粥的时候呢，我们常常会遇到粥溢锅的问题。以下哪个动作可以降低溢锅的情况？选项 A 呢，在粥里面放一个勺子 ，OK。B 在粥里面放1勺油，还是 C 在粥里放多一些肉 OK， 我这个一定答对了。OK。确定了吗？确定就要转吗？3位都不同啊。雅慧是写 C， 为什么？因为你放肉，那个火就要 transfer energy 去煮那个肉，就降温，对，所以就不会溢出来。那会不会说你一放反而就溢出来，因为太多了？真的，我每天都在煮鱼粥，我的鱼每次一放进去，它就滚得比较慢。对嘛，所以你看，有在下厨的就不一样啊。来，郑龙，因为我是看过视频，人家有真的有放勺子，然后它真的不会溢出来。OK。然后第2个是为什么放油？因为我一直看到 chef 刚才放了油，他到现在都没有溢出来，所以我决定。Jasper 现在开始紧张了哈，放勺子跟放肉啊？为什么？因为这样它的那个温度降下来嘛，它才会去煮那个肉。像雅慧讲，你开始有点结巴喽，你开始有点没信心了。然后它可以煮肉，它也可以煮勺子的嘛。我也不懂了。OK， 来，我们请老师来揭晓答案。正确答案是。来，我们请老师来揭晓答案。我要跟你们说，放勺子它还是会溢出来的，很像有道理哦。人家是有在煮粥的嘞，Jasper 是没有在下厨的嘞。正确答案是。郑龙的答案。进来比赛太好了，每天煮粥的也不一定会来。雅慧是直接冻结，雅慧，他按照是 A 跟 B 嘞，你直接是 C 嘞，直接是颠倒哎，不可能。首先粥溢锅的问题呢，主要是因为煮的时候里面产生的气泡啊，它被粥里面的淀粉啊这些包裹，那它就比较不容易破。那不容易破呢，它就会不断的上升，然后膨胀，导致这个最后粥溢出来。这边其实我们有一个动画来演示，请看。煮粥时，粥水会产生粘性，锅里的水受热产生气泡，这些气泡在粘稠的粥水里不容易破裂。这样的气泡越来越多，最终造成溢锅。只要将一个勺子放在粥里，气泡遇到勺子后就会自动破裂，因此就不会再继续往上升了。
OK， 就是先解释一下这个放勺子，它的原理呢，其实是说，当那个气泡碰到勺子过后，它会遭到阻力，然后这个气泡会破裂，所以就会比较少的这个气泡上来。然后呢，有一些其实把这个勺子平放在锅的上面，平放在锅上面。对，它如果你比较平的话，它阻力会更加有效一点。哎，但是哦，我是看过有 chef 哦，是把汤匙啊丢进锅里面的，那个就是这位。啊，Chef Pang，来，你是怎么做？一般这边是煮那个很浓稠的粥，它分量很大，对，你需要放一些瓷器的汤匙，对，放在底层里面。它是放在底层，放底层，然后你煮的时候它就不容易溢出来。第二也可以避免它锅底烧焦，所以他们就可以慢慢火，就长期的去煮这个浓稠的粥。那我好奇为什么是油可以？油的话，它其实也是让这个气泡破裂，因为它是2个不同的媒介，因为下面是水，上面是油嘛，其实不相容，所以它这个气泡碰到油会破裂，这样。了解。关键放肉是完全不会有帮助的，对吗？肉的话，因为这个形状，你肉比较散嘛，它可能没有起到这个作用。跟温度也有关，对吗？对，其实跟火有关系。如果说你开得很大，那可能这一些也许都没有办法。OK， 好，所以在这边恭喜郑龙获得1分。Thank you, I'm still in the game. I'm very happy. Thank you. 我要给他 slow 来 ，Come on. 打平了。哇，实力旗鼓相当。最后一题很重要，最后一题重要。不过我们的潮州粥也完成了哈，完成了，开动了，开动。哎，我很喜欢这个粥，哎，它很浓稠，但是你还可以吃到米粒，而不是好像汤的感觉。哇，雅慧怎么样？都是我最喜欢吃的，梅菜，然后这个潮州人叫芥菜，太适合我的口味了。我非常喜欢这碗粥，因为我刚才第一口我只是吃米，我就已经尝试得到，哇，它整个米的那个香味被锁住，然后散开在你嘴巴里面。OK， 到目前哦，3位就获得1分，所以关键题来了。嘿，以下哪个步骤能缩短煮粥的时间？选项 A。加少许的小苏打粉 ，B 煮到一半加热水，还是选项 C 将洗过的米冷冻1晚再煮 ？OK， 哎，Chef刚刚有讲过吗？在煮这个粥的时候，如果平时像拿米来洗的话，那你煮的时间可能要更长一点。我们在煮这个粥的时候，事先已经把这个米洗好了以后，放到冷冻柜里面冷冻了1个晚上，然后隔天你来煮的话，它的时间大概可以减1半。你们有听课，有仔细听，你们应该就知道。还有放苏打粉哦，你写了？进去那个洗衣机里面。你写，不可能的，粥没有人放苏打粉的。没有人放苏打粉的，苏打粉什么都可以放了。对。让全新加坡人知道你有多笨。敢写。如果你对，你就赢他们嘞。哎，不用紧，那个镜头有拍到的是李登蛟写的。如果错，郑龙，你不要忘记，之前你放 A、C 你错，你还敢放？之前也是苏打粉的问题。来，请看答案，3位都写 C。只有郑龙加多了一个小许苏打粉。哇，我就是说，因为你刚刚都有看他在做嘛，他刚才有加苏打粉吗？因为刚才我们赶时间嘛，我不想跟你聊天了。没有关系啦，反正答案已经写了哈，没关系。所以你看 Jasper 信心满满。为什么是 C？ 因为刚才 Chef 有讲到答案吗？所以你就觉得就是 C。是啊。好，那雅慧也是吗？一样 ，Chef 不可能给我们错的讯息的。OK，Chef 不可能给你们错的讯息，但是他给我错的讯息。那你先解释为什么你心中会有 A？ 总是还是要给苏打粉一个机会啦。为什么要加苏打粉？对啊，为什么？我不知道，感觉好像什么加苏打粉都可以变成很厉害嘞。OK， 好，这个时候来，答案是。答案是 C 和 A 和 A。Oh my！ 真的吗 ？Really？ 你们可以把刚才我们一直讲这种不好的东西剪掉吗？最笨的是我们2个。为什么？
好，我首先来解释一下 C 吧，因为大家都选了这个 C。那冷冻的这个原因呢，是因为把米冷冻了过后，它米里面的水分啊，其实它会变成冰。然后你把它解冻的时候，就会让这个米里面形成空洞啊，很小很小的啦，就更容易让这个水进去。然后水进的越快，吸收的越快，那它煮的就越快。OK， 而且是放冷冻。对，冷冻。冷冻。对。然后那个苏打粉的话呢，因为苏打粉它是一种带碱性的物质，所以呢，它其实会让这个淀粉啊，就是更快的被破坏掉。所以破坏掉就是说分解出来就煮熟嘛。哎，那我问一下，那你放苏打粉，你是放一点嘛？不用放太多，对吧？对，但是你放多了的话，可能会影响到它的口感和颜色。放太多，它会完全融化掉，其实很多。是，比如说一碗粥要放多少苏打粉？其实一碗粥都不需要，我们一般来讲都是说一锅。一锅的话，大概就是半茶匙一点就够了。而且这个是说很赶时间，容易不赶时间。我们一般来讲不太建议用苏打粉加到粥里面去煮。OK， 郑龙，这个败在苏打，但是最后赢也赢在苏打粉是我的 best friend， 直接公布了，今天优胜者就是黄振龙。谢谢，哇，谢谢。来，我们上礼物神秘大奖。来，准备啊！来，等。这个是各种各样的米。对，有什么米？我们里面有黑米、绿米，还有厚米，还有糙米饭也有。好，讲一下得奖感言好不好？虽然这次赢了这个比赛不是靠实力，是靠运气跟靠一些小小聪明，但是今天可以来到这里学习更多，真的非常开心，真的谢谢教授，谢谢 chef， 谢谢这个节目 ，Thank you。All right， 好，再次恭喜郑龙。好的。科学绅士是否也了解呢烹煮米饭的健康方程式了呢？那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多关于我们烹饪背后的科学原理的话呢，一定要继续锁定我们的科学实验室。是，再次谢谢 Chef Pang， 还有吴老师，谢谢。耶，谢谢 Jasper， 谢谢 Leslie， 谢谢杨慧。谢谢。不过最后想问一下，为什么这个可以提起来？是什么原理在背后啊？这个是因为里面的米粒填的比较满、比较紧，所以有摩擦力。